日前受到外界关注的台大医学系冯姓学生新恋情，意外掀起原住民生加分制度的讨论。亲民党立委陈怡杰表示，他将邀请相关主管机关、专家学者举办公听会，并推动修法，让原住民和侨外生的相关法案更加完备，使真正的弱势获得帮助，也减少社会大众对加分制度的疑虑。陈怡杰在世界母语日2月21日当天于脸书上发表有关原住民生加分制度的规定。他指出，当初订定加分制度目的是为了让原住民快速融入汉文化，因此在国民政府台来后，参照边疆学生待遇办法，让原住民加分并学习国语，而民国90年后开始以专法原住民升学优待办法为依归。增设测验未通过者仅能有一成加权成绩。陈怡杰说，近年来原住民族语及文化大量流失，也越来越多人认为许多新一代的原住民生活习惯已和一般人没有不同，并不像以前有适应困难的情况，甚至新一代的原住民不会说母语，也不了解自己的文化，开始有人质疑加分的正当性。陈怡杰表示，所以到了民国100年后，政府推出原住民族文化及语言能力测验，通过测验者最高可在升学考试中加分至 35%， 借此提升文化传承与复兴，反之未通过测验者目前则只能获得 10% 的加权成绩。名额分开加分制度不会影响一般生。陈怡杰解释，但原住民生的加分制度并不会排挤到一般生权益。举例来说，某大学医学系招生100个名额，另加收 2% 为原住民名额，因此该医学系总共招生100+2人，向小时为原住民去报考医学系，而他会先以一般生计分方式竞争，若未录取才再以加分方式与其他原住民生竞争 2% 名额。原住民生的加分制度并不会排挤到一般生权益。图为大学学测考场，示意图与新闻个案无关。资料照严玲语社。陈怡杰认为，目前外界最担心的地方是只要符合原住民身份加上通过族语考试就能加分 35%， 但原住民也有不同的生活背景。他再度举例，像小石与小卫如果都是原住民生，小石家境优渥，住在台北市区，从小不愁吃穿，身处丰富资源的环境，而小卫居住在花莲偏乡，仅能靠着祖父母打零工的微薄薪资过生活，经济弱势又居住在偏乡，但两人却获得相同的加分模式，会让现今一般大众对现有制度产生质疑，也失去了当初为原住民加分的意义。陈怡杰表示，他未来将持续关心此议题，邀请相关主管机关、专家学者举办公听会，推动修法，让原住民和侨外生等相关法案更加完备，使真正弱势的原住民获得帮助，也减少社会大众因为这类加分制度是否公平产生的疑虑。